将早上加班车156特至0002到站。本特104是503、504。淡水站第2月台目前进站的列车不提供载客服务。要往上山方向的旅客，请移到淡水站第1月台搭车，谢谢您的支持。 今天是2023年3月8号星期三，往象山1104车是1分20秒后即将开车。381联盟。您好，请勿坐在车厢地板上，占用无障碍空间，或倚靠车门或立柱。Please do not sit on the floor or occupy accessible areas. Do not lean against the central wall or handrails. 旅客，餐盤在一列車廂裏嘅安邊邊，將有重大空間，而且是便宜餐面，也是好啊。開打後，將午後準備茶水之外，將用5中溫，在飯店常用的一個。 现在时间早上8点57分，列车即将开车。3号。我咪見到仔，你看到怎麼？今天是2023年3月8号星期三，列车即将抵达红树林安全栏，本车往象山104的是503、504。淡水105车是跑381。
间早上9点整，列车抵达红树林安全拿载。106这次跑上01。竹围 station， 重点，右侧开门。本车抵达竹围，这个呀，早上时间9点03，列车抵达竹围，载客。
曼特116就是往淡水跑301。下车时请注意减息关渡 station， 万票担当，有车有时阵请注意行行管。下车时间向本车抵达关渡港岛9点7分，早上。中立 station， 永义左一，右侧开门。中义站抵达，中义站已经到了。但引起的是5156中义交汇。
9点11分，列车抵达复兴港载客。但是有点烦，怎么意思？你都抵達未到北島。新北投支线今天使用温泉列车399。对向大安列车50152号。现在时间早上9点14分，今天是2023年3月8号星期三。往象山104是503-504，北二发的。